主播苏拉台风接触到了台湾南部的陆地，而我们现在呢是在高雄港爱河湾游艇码头，可以看到呢，其实虽然现在呢天气还不错，没有出现降雨的状况，也能看到呢，其实在远处呢这个大港桥附近也是有观光船爱之船呢是在行驶，因为目前海面上是风平浪静。不过呢，其实在稍早傍晚6点多左右的时间点呢，是有发生说这个有零星毛雨的状况发生，而且雨呢还持续了一下子，大约呢是到晚上7点多都还有持续着。不过目前呢到晚上7点多接近8点，其实雨势已经相对趋缓很多。不过还是要提醒一下，在高雄，尤其是在沿海地区的民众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因为呢其实根据气象局的预测，加上现在8月份呢是这个年度大潮，所以呢其实在今天的晚上8点左右呢，在高雄沿海像是在旗津、鼓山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涨潮的状况，也会跟早上一样会有出现积淹水的情形。不过也要提醒一下大家哦，尤其是在高雄、屏东、台南以及嘉义县市的民众，因为呢其实高雄市府呢都是有稍早的时候有宣布，因为雨量跟风力没有达到标准，所以像是高雄、屏东、台南、嘉义县市明天都是正常上班上课。也提醒一下大家呢，如果是有需要外出的民众，还是要特别小心。以上来自高雄消息，交还棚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